喂猫去。咦，你喝水呢？来吃饭了。把猫粮吃完了没？吃完啦。给你吃罐头，来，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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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，吃罐头喽！哎呀，奶也喝完啦。那喝完了，一会儿再给你兑点啊。你看，这是昨天给放的罐头，已经吃完了。猫粮呢，还剩一点儿。来吧，那不是先把维生素一吃啊，先把维生素一吃啊。使劲把它这个碗给它擦干净。啊，给你吃，给你吃。拿他的手来顶我的头，啊，不是。说反了，拿他的头来顶我的手。别急，别急，别急。可爱吃这个，可爱吃维生素了。快来。这个罐头呢是每天都要有的。快快让开，让你把头让开呀！好，先吃一半啊，先弄一半，来，去吃吧。看看这几个小的。小老二，小老二，小老二的眼睛跟他妈妈有点像，有点囧。这个是我们小老三，小老三，这是小老五，小老五长得。你像个小猪，你像个小猪，你小肉腿儿，腿腿真肉啊！哎呀，你这小肉腿儿，呆萌呆萌的干嘛呢？啊，呆萌呆萌的。发现小老四比较喜欢用牙，这个就是小老四，那天还把我给咬了一下，现在有点咬的哥哥。这个小老二是男生，小老四现在已经有主人了，主人现在已经定了，是我一个朋友。嘿，他那天过来看了说，哦，一眼就看上了小老四。哎呦，你这个小脸儿太招人爱了，嘿嘿嘿，太招人爱了，那小脸儿。吃一半跑回去喂奶去了，我就得拿手在这一点一点给他吃，给他碗他吃不上。小老二的这个表情老是看着憨憨的，傻萌傻萌的感觉。小老三，你要干嘛？小老三，嘿，这几个排排坐，剩这点不喝了。拿过去，这就基本上是喂完了。
早上这顿就喂完了。该洗的洗，该扔的扔。这雨是真烦呐，连着下了10几天了，中间就算停了也不晴，想晒被子都没法晒。我看有朋友问我说 Lucky 的腿怎么了。 Lucky 呢是这样子，第一个他年龄大了，他已经11岁了。而且他在小的时候，大概就是2、3岁的时候，有一次他去草地里边玩，那草地里边有那种暗坑，他没有看见，就一下子窝了一下，就像人一样，人有时候脚不是也会那么窝一下吗？然后这就落下病根了。一直以来呢，我就给他吃那种补钙的，还有那种就是骨骼宝，没有停过。所以他现在有的时候就是睡起来，他会一跛一跛的，这现在就是其实你要说问题有多大吧，也不是多大的问题。就你别说 Lucky 了 ，Lucky 现在11岁，相当于人的70岁左右吧。他现在能有这样的身体状况、身体状态，我觉得已经很不容易了。别说是他了，其实我的腿也不行，所以我现在在吃这种，就是这个叫安糖，我每天也要吃的。Lucky 呢是每天给他吃的是软骨素。Lucky， 快来吃药药了。这个就是我给 Lucky 吃的软骨素。Lucky， 快来！妹妹，这不是你吃的，这不是你的。一次吃8个，这个不是你的，不是你的，你这个馋猫。你的维生素不今儿给你吃过了吗？又掉了一个，给这里吃。他有的时候会主动吃，有的时候就得让我给他塞。张嘴，快张嘴！哎，你把这一吃，你腿就不疼了啊。还有2个，这是给你治腿的啊，治腿的。你把当成泥娃了，给他舔屁股来。Lucky在帮助这个小的排便，怎么那么喜欢呢 ？Lucky， 你是有3个猫和1个狗带大的孩子。妙妙还怪会照顾小猫的嘞。一会儿再给小猫舔毛，所以说我们妙妙的性格是最好的，真喜欢呢。